来念台语囡仔歌。月娘月光光白，月光光，老公仔掘菜园，菜园掘松松，要种葱，葱无芽，要种茶，茶无花，要种瓜，瓜无籽，掠老婆仔来拍死，拍死伫何处？拍死伫金蕉骹。用什么底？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月娘月光亮》8。月光亮，老公公掘菜园，菜园掘松松，要种葱，葱没芽；要种茶，茶没花；要种瓜，瓜没籽。抓老婆婆来打死，打死在何处？打死在公交树下。用什么装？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